穷养儿富养女，富养是指穷养儿富养女，其中富养的意思是提供优渥的资金，还是培养丰富的见识？提供优渥的资金，不是吗？大家都往那儿走，一定的，是吧？很难往丰富的见识去想。我都往那里走，哎，那为什么儿子不需要？对啊，为什么？需要你没法解释的啦，这个。今天晚上九点，东森综合台，全民新攻略。